好看的。让奶奶都试一下。刚把老2跟老3送到学校去，来回跑了4趟。那今天没有做早餐，我现在来煲点粥，等一下婆婆起床可以吃。我在评论区看到有姐妹说，你婆婆都不帮你做事。其实婆婆她手受伤了，还有这个位置也是受伤了，她帮不上忙，不是她不帮，万一等一下帮了2次受伤那怎么办？是不是？我先煲点粥。再来把衣服洗了，等会把粥煲好，然后去睡一下，起来再来晒这件衣服。妈，回过头，我先去接星星。你有没有什么想吃？啊？不样子，好看好看。买给你的吧。哦，我有装吗？你试一下，看看哪个好看。两个拿去。这个好看。这个是我看一下它有没有毛利。嘿，这件还那一件没到。这是2件。哇，好看哦！奶奶你去试一下。去试一下。好。那个也好看的。让奶奶都试一下。啊，好可爱哦！啊，亮不亮？亮。都舒服哦，这个。哇，这个好高贵啊！是哦。富婆来了。哇塞，奶奶。哇，奶奶穿上去简直是富婆。好看。你有袋子吗？有袋子啊！哦，你看你怎么捆出来两啊？好点啊？也好看。好看。是啊，很好看哦。哇，就下店了。老孙不在家，我中午就随便把这个饭来炒就好了，简单吃一下。刚才买那个青的，我不很喜欢，还是可以。来了，星星可以吃了，快点。简单吃了哈。好香。好香啊！有没有想别就猪肉炒给你吃？不要。不吃啊？不要。那就不吃了。好吃吗？好吃。多少钱这个不能说。今天刚好是5作业日。又5作业日啊？每个星期3。哦，今天是星期3了。对啊。好好看哦！现在有120字。哇，你现在来吃这个面啊？我晚上不吃饭吗？你看，放学回来就吃这个泡面，打算今晚不吃饭了，那我就省了吧。我切几个百香果给妹妹吃。我要。而且这百香果13块钱一斤，我觉得好贵了，我太贵我都不舍得切哦，给你们切啊。哇，这么多！对呀，放在桌子上。好无聊，超级那个好酸啊！好吃吧？那你又很喜欢吃哦。你想吃哪个味道啊？这个白色是我的。哪个？这个是你的，你的眼睛。我不要这个。这个要再吃一口。喜不喜欢？你们吃过这种豆角吗？红色，我婆婆说这种很好吃。今天晚上就炒一把豆角，然后把中午的那个炒饭弄过来就吃了。我要的这个。那就拿一包好吗？这什么味道？这个什么味啊？我看一下，这个是乌梅山豆。乌梅山豆。对对对。豆角炒好，贵州特色酸菜，这是他们贵州叫做萝卜蛋，这味道真的很上头，哇，闻到我都受不了。这个饭很香的，你不试一下吗？你不是给姐姐吃完它了？要得哦，含出来。老猪大很高香吧？